Because the flag still stands for freedom, and they can't take that away. And I'm proud. 大家晚上好，这里是北美保守评论，我是张群，我在美国芝加哥。今天是3月17日，星期三。我们今天讲一个比较新的话题。大家知道20世纪以来，这个左派啊，在美国是攻城略地啊，将传统的信仰啊、文化呀、价值观啊等等的，一个个赶出公共领域。现在呢，他们攻克目标已经锁定了最后一个堡垒了。这个堡垒是什么呢？啊，我今天的所讲的内容主要是根据 American Thinker 这个网站上面的一篇文章。这个文章题目叫 The military's mission is national security, not equality。作者是 Steve Feinstein, Steve Feinstein。这个文章题目就是说，军队的使命是保卫国家安全，而非实现社会平等。他这篇文章是从近期拜登的一个讲话开始。大家知道拜登这个就职以来没怎么讲过话，后来他讲了一次话以后呢，让大家感觉是不知所云哈，漫无边际，语无伦次的。其中还忘了他国防部长的名字，还五角大楼那个名人想不起来，管他叫那个地方啊 ,That outfit。然后同时呢，他在这个讲话中呢讲述一个奇怪的东西是什么呢？他这么讲的哈，他说有些相对简单的工作我们都要取得良好进展。什么简单的工作呢？就设计出适合女性的防弹衣，还有什么为女性量身制作的战服，还有制作孕妇的飞行服啊，还有什么更新他们的发型要求啊。这让在场的听众也是完全摸不着头脑。尽管如此呢，拜登这个讲话啊，他再次讲妇女和变性人在作战部队服役的问题推到了前台。所以这个是我今天要讲的问题。他这种部署的目的是什么呢？他给国家带来什么好处呢？啊，我们谈谈这个问题。那支持妇女和变性人服役并且参加前线作战的人呢，他们都是左派进步主义者嘛。他们认为什么呢？他们认为军队是男性特权盘踞的最后堡垒。所以呢，既然非男性在各个方面非男性包括女性包括变性人包括不知道多少种性别哈，那么他在各方面都能胜任，那就没有理由拒绝他们为国家在军队前线服务。此外呢，这些左派他们还认为什么呢？只要身体素质合格并具备完成任务所需要的军事和机械的技能，任何人不论性别取向都有机会在武装部队最繁重的岗位上行使自己的爱国职责来进行服役，这是他们的权利。这个听起来啊是很有道理的，对不对？这个即使在毛泽东时代也讲男女平等啊。啊，当然是左派都是这样了，对吧？你既然能通过这种最基本的要求啊，你应该是允许他们服役啊，对不对？但是呢，这个话在就这个军事方面，它是经不起逻辑分析的。为什么啊？我们首先问一个问题，说军队的使命是什么？它的使命是保护国家安全和利益啊，而任何一个对军队他的现在当前所属状态性质和编制他的一个改变的前提是什么？这个前提必须是说这样的改变呢会使军队保护国家安全利益这一使命更加成功，这才是他的一个前提，是吧？那么在这个前提以外的任何改变我们军队性质的其他理由都不具有意义。军队的作战部队根本就不是实现社会变革或者落实所谓荒谬的什么社会公平政策的工具，对吧？你们当地的车管所可能适合做这样的工具，但是101空降师不行。比如说我们如果有一个航程为
1000英里，最高时速为1200英里的一个战斗机。而现在呢，突然出现了一个发动机，这个发动机可以用于该机呢，使得航程达到1300英里，最高时速达到1400英里。哎，那么这个呢，而且呢，并且它符合成本和可靠性的一个标准检验，那我们就可以进行改变。因为这样的改变呢，产生了新的战斗机呢，会更好的实现军队更有效的保卫美国的目标。而支持非男性上前线的这个典型论调是什么呢？说前线部队呀，有了女性和变性人也不会差到哪儿去，只要他们接受过适当的训练，身体也能胜任。大家注意这里边哈，它有一个微妙的不同，但是呢。谬之毫差之毫一毫厘，谬以千里哈。这里他所谓的是什么呢？是说的是差不了哪儿去，不差。但是你按照我们前述的标准，改变军事目标的衡量标准是什么？要更好。所以呢，不差呢就是更差嘛，也能就是不能嘛，对不对？因为不差不是更好，而对军队改变的目标都应该以更好而非次好为前提。那更不能以不差为前提，也就是说，任何变化都必须带来数量上的可衡量的更好的结果。这是为了国家、公民和军队的自身安全，这是一个 mission critical 啊，和就是说，在这个非常关键的使命中的，你动用的资源，你怎么去配置，你怎么去安排，关乎到国家安全、人民生命和军队本身的。这个军人的人身安全，对不对？所以呢，只有更好才是最重要的。如果你吸引了女性或变性人，本身来讲就有可能降低部队的战斗力，哪怕有那么一种可能性能够降低，这样的改变都是有害的，对不对？那么现在来讲，你先举另外一个例子，糖尿病者患者，比如说他是不能够上前线服役的，为什么呢？因为他的关键时刻呢需要特殊的医疗照顾。他们对专业医疗用品呢，还有治疗啊，这个要求呢，会阻碍他们的装备在瞬时间的机动性和他们完成任务所需的敏捷性啊，这是完全可以理解的，也是被广泛争议的。没有人会挑战这个，没有人会抱怨抗议，因为这是合理的嘛，对吧？糖尿病人不能上一线，作为一个一线军人上前线服务啊。那么你看看变性人，他经历了大量的手术和激素的治疗，哈，他的变性人所需要的这个持续治疗的过程还在继续，其实就跟像糖尿病患者是一样的。所以说呢，同样对糖尿病患者不能上一线作战的这种逻辑，也是适用于变性人。他们上了前线，即使每次，你们想想啊，他们即使每次执行任务都完美无缺，那充其量也是不会更差。对不对？而且他事实上每次完美无缺本身是不可能的，那么即使哪怕是可能，部队也不会变得更好，所以这种变化是没有意义的。那同样的，你在担任前线战斗角色的女性，也同样存在这样一个底线情况，也就是说，你与男性步兵和坦克车组人员并肩服役的时候。你想想，有哪一次说这个女性的存在能够提高该作战部队的效能呢？会让该作战部队变得更好啊？原来是7个人一个小组，对吧？全是男性，现在突然有5个人男性，2个人女性，甚至3个人男性，4个人女性，你觉得他会变得更好吗？我开玩笑呢，对不对？那。其实只要有女性存在，那么军方也好，他的长官也好，战员也好，他就会自觉不自觉的会降低对这个女兵啊，这个女性成员她的技能和体能要求标准。可能男性他不行，你过不去，必须要求你这个，到女性的他就过去了，啊。那么军队整体的标准难道不就是降低了吗？对不对？他们而且还可能因为他们女性本身她就是一个性别，她就可以分散这个男性占有的注意力，不是吗？对不对？啊，她更不要谈他们的月经的周期会妨碍他们的出勤和效率吧？这都是预料之中的，对不对？所以和变性人一样，女性加入前线的最好结果就是一切都完美，最好结果也就是不更差。
我记得啊，就是这是我说的哈，前几年，有10年了吧，当时曾经呢，有一个测试，就是男性士兵和女性士兵在各个方面的方方面面的军事能力的测试。哇，当时那个时候就是这个进步主义者左派啊，寄予很大的希望，结果让他们非常失望，女性方方面面全面的落后男性，根本就是你再怎么着，上帝造人造男造女，他这个造人给你赋予的使命是不一样的啊。实践中女性，所以说女兵她肯定是上前线是最差，唯一的问题就是说她到底有多差。或者说每次执行任务的时候，它变差的频率有多高，以及这样的代价是什么？这个代价当然包括完成任务的成本，更包括美国军人生命所以，伪总统拜登荒唐的在那大谈什么孕妇飞行服，你听上去荒诞透顶，令人哭笑不得。但你仔细深入思考一下讲，这句话显然反映了左派进步主义者一天到晚他们这个脑子里都想的是神马东西。啊，你像他用女权运动破坏了美国传统家庭，对不对？他什么 LGBTQ 什么同性恋什么变性人异装癖什么的，让美国社会是断子绝孙。新能源政策毁掉了美国，正在毁掉美国的能源产业，让企业倒闭，人员失业，对不对？黑命贵什么社会正义这种歪理邪说，让我们的子女在学校受到这种洗脑，成为他我们的子女成为他们父母的和美国传统的敌人。啊，左派啊，在作死的路上似乎欲罢不能。在攻克了上述所有这些传统堡垒以后，现在把目标集中在军队，他们让变性人和女性上前线服役。他不是说为了一个实现公平或者尊重什么权利，他这样做呢，实际是让所有美国这个改变最根本的价值观，让美国人去忽略事实，去追求那虚无缥缈的巴别塔。这样的话呢？不仅是提高了军队的运作成本，增加了纳税人的负担，对吧？更是直接威胁到国家人民和军队的安全。所以说，左派他强推什么性别混淆啊，什么政治正确啊，在全美国造成了很大伤害与混乱。他们是要讲他们的意识形态止于美国国家安全之上，就根本削弱美国的全球竞争力，而让美国国将不国。但是呢，你不能再到军队这种，你比如说，咱们举个例子，残疾人他行走不便，他有权利在我们的城区啊，在甚至郊区啊，甚至乡下，对不对？要求有无障碍通道，这些给他们准备的，这是给他们当然有这个权利来要求这样的一样的一个便利的生活。那么全社会愿意帮助他们来做，提供这样的便利。可是你不能说。我自己行动不便，那我轮椅我要上前线呢，对不对？所以这个前线和你在后方的一种便利也好，服务也好，国家安全不是儿戏啊，它不应该成为左派意识形态的实验场。啊，这里是北美保守评论，我是张巡，我们今天就谈到这里，明天再见，感谢大家收看。